一口美年达，灵感大爆发。本节目由美年达独家冠名播出。加点线索，加点料，现点现做，必胜客。本节目由必胜客赞助播出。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每周四中午12点抢先看正片，尊享超前彩蛋、会员 Plus 版等更多精彩内容。本周，黄明昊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张伟。等。张国伟。来了！哎呦！杨幂。哇塞，蜜姐！哇塞。陈伟霆。彭昱畅。来了，彭来了！哎呦。顺利汇合，蜜桃团成功集结。本次主题，蜜桃团化身芭蕾舞学院新生。今天我听说我是主彩，并由黄明昊担任首期荣誉队长。身为本期的队长，彤彤走第一个可以，但是没必要嘛，就这样。应学校报社要求，蜜桃团将前往 M 镇废弃剧院参加小薇学姐的毕业专场演出，并于演出结束后对她进行采访。小薇能否顺利完成演出？蜜桃团又能否顺利完成采访任务？啊！开始了。What？ 还有一个台阶。妈妈呀！啊！谁摸我？啊，不是啊，为什么拽着我走了？别！赢了是吗？赢，鹏鹏带走了呗。有人不让我跟着鹏鹏，对，炸开了我，对。鹏鹏，哎，好远啊，感觉。你去哪呢？我不知道啊。不是，你们是不是知道题目啊？好可怜。不是，我要下楼梯了。啊，不是不恐怖的吗？好了是吗？右转，我就我自己走吗？不是，人生的路就要自己走，人生的路当然要自己走。我们马上过来。我们不讲话吗？有人，我们有人。我们不讲话。我们不讲话，不讲话。不是有人吗？前面啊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我要低头吗？好啊！这是什么东西碰我啊？不是，这个我要走哪里啊？前面有东西挡着我，我这样走可以吗？我坐下，转一下，然后呢？我可以坐吗？我旁边不会有人吧？好多问题，他不行。好多问题，不是我不行的。哦，是个凳子啊。啊，走了吗？我要摘眼罩了吗？我受不了了！我要摘眼罩了吗？我受不了了！别摘眼罩，你什么都看不见，这样心里不烦。不是，他在那个黑暗中话很多。完了，一个人的过去。那我怎么办？鹏鹏，我们每个人都要被带走。鹏鹏，我们每个人都要被带走。啊，我旁边没人是吧？求求节目组，我旁边不要，我一摘眼罩就有人。这是我最后的。这样显得很不勇敢。这是要分开我们呢。哇，还有摸到很多。我摸到很多头发，真的假的？我摸到很多头发，我的右边很多很多。你有头发？哇，真的，好羡慕。什么意思啊？我也想有很多头发。肯定是表演的场地，然后有不是蜘蛛网就是头发。蜘蛛网，哇，蜘蛛网。不会，旁边是。我要坐下来了，我要看表演了。我们现在是不是在那个剧场里面？对，我在，应该是在剧场里面。我旁边都是有。
好朋友，很多观众。我旁边有很多观众，我旁边不要有观众。我有很多朋友，你摸一下你左右。我不要，不要，不要。你摸到吗？我不要摸，我没摸。很多好兄弟。妈妈呀！还要往前，这儿。右转，坐下。哦，我旁边有人。朋友们，我旁边有人。真的人还是假的人啊？我不知道。你摸一下嘛。我不敢摸了。啊？我又不是坦克。你看到吗，兄弟？不是，为什么我后面在有脚步啊？我后面有脚步。我，哥哥，是我。你说呀。我不知道呀。哎呀。啊！贾斯汀。好坏啊，贾斯汀。哎呀，哎，我这里有人。哦，假的，假的。我摸到人了。我摸到了，他的假手。你们旁边都有人啊？我旁边有人，反正。不要离我太近，我会有本能的那个反应呢。你本能有什么反应啊？我可能会挥拳。那你就会成为我们节目里面第一个殴打 NPC 的那个。不要离我太近，不要太吓我。好吗？贾斯汀，你别搞。去哪？我怎么去这么久啊？去哪儿啊？继续一下。啊，还要继续一下？肯定是有真人。可以摘眼罩吗？哎，我在第一排。大老师 ，no！ 我在你后面。伟霆哥，哎，你在我右边。对，贾斯汀在我后面。哎呦，荒废剧场！啊、他们要开始摸他们脚了，对不对？啊！可以摘眼罩了吗？现在，请各位玩家按照座位从前到后的顺序。进行加字造句，加字造句，后一名玩家只能在前一名玩家的句子上加上一个字，语气字不算。等下谁在第一个呀？那我在第一排，是我先开始吗？大老师，我们报数吧。我在最后一排，我来说一下啊，好像是大老师、国伟、伟霆、鹏鹏、蜜姐到我。好，下面请听题。请用小薇爱跳舞进行加字造句。大老师先。小薇很爱跳舞。小薇很喜爱跳舞。小薇很喜爱跳舞蹈。小薇很是喜爱跳舞蹈。到我了是吗？嗯。小薇不是很喜爱跳舞蹈。嗯，可以。Justin。小薇是不是很喜爱跳舞蹈？小薇不是很爱喜欢。是不是喜爱跳舞？舞蹈可以了，请摘下眼罩。那黑了、哦。汇合吧。汇合。你在这儿，你在哪？啊，旁边的木偶会动，我旁边木偶在动。啊，什么还会动啊？哎，找一下灯吧。我们要不要汇合一下？汇合。你们能不能来找我？我求求你们！我可以去找你。我求求你们！鹏鹏，你在哪儿啊？不要慌，我求求你们，我眼罩都不敢摘。你要不要汇合一下？汇合吧。汇合，我在这儿。有头发。啊！什么？别，这个大老师，不是郭伟，你先找我来。蜜，哎，你在这儿，手手手，在哪一层？我伸手了。在哪儿？我在左边。我们去哪里？啊！我旁边有人走。别怕。啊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